大家好，我是艾莉。朋友们，你们都来了吗？那么准备开始跟我一起玩吧。真无聊，没意思。哦，艾莉，你也是吗？我也是，我也很无聊呢。有什么好玩的吗？这些是什么呀？这是什么？艾莉知道了。先拿红色。朋友们，你看一下好吗？好，抢！哇塞，朋友们，这个是沙子，不过很特别的沙子啊。哇塞，好神奇的耶！好，那这个是红色了，那个橘黄色也试一下哦。哇塞，那黄色也玩一下啊。朋友们看了吗？这个沙子好神奇的沙子呀。 OK， 那么艾莉刚才给你看的沙子来做一下好吃的东西呀。这样，好，这次可能应该还 OK 呀。那这个上面，艾莉喜欢草莓味的冰淇淋，怎么样？还 OK 呀，对吧？马上做好葡萄味冰淇淋的，棒！怎么样？这次很不错吧？艾莉亚，这个很好玩嘞。那么我也想要做一个啊，你想要做水果呀？好的，没问题啦。朋友们，你看一下艾莉做的西瓜怎么样子，看看怎么样，做的很棒吧。哇，艾莉很满意这个。哇，真的好漂亮，没想到这个会这么漂亮呢。我的弟弟去哪里呢？姐姐啊，我来了呀，我想要做一个汉堡包。汉堡包，艾莉，汉堡包也可以吗？当然可以呀。你们稍等一下哦。这个是应该是放薯条的吧。吃汉堡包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吃薯条。朋友们看到吧，这个是汉堡包的面包，然后呢，蔬菜，放蔬菜，放好。超子，你喜欢洋葱吗？艾莉姐姐啊，我不喜欢呢。你不喜欢，不过也得要吃洋葱，对身体很好的。洋葱，放一个洋葱。好，这个是肉。肉就很快就完成了。 OK， 差不多了，那就汉堡包也哒哒完成了。超子啊，这个是我给你，汉堡包也完成了。哇，真的好神奇啊，这个真的好玩啊。
我们做了冰淇淋，还有水果，还有这个汉堡包薯条。啊，那么我们做的这些，带出去给妈妈怎么样？哦，好主意，好主意。哦，你们俩真有好主意的。好，那就我给你弄，把这个箱子里头汉堡包、薯条、西瓜、橙汁、冰淇淋也拿着吧。好 ，OK， 我放多了，这样就够了吧？哦，冰淇淋断了，拿着吧，就拿这个冰淇淋吧。这样好了吧？谢谢艾丽姐，艾丽谢谢。不客气啦！啊，我只有剩下这些啦。嗯，朋友们，今天跟我一起玩的怎么样？有意思吗？那么艾莉下次还会带来更有意思的玩具，更大家见面。再见。